这简直真的是，都已经1个星期了，还是浑身不得劲儿，然后还咳。现在就是干啥都提不起劲儿，拍肉肉都不想拍了，真的。哎，这2天那个最低温度是-2度，早上起来上来看了一下，叶子都冻得硬邦邦的。不过好在呢，放在外边的都是比较皮实耐冻的，所以呢没什么影响。绿龙，紫蝴蝶，蓝苹果的颜色比之前要好看很多了吧？还是得放在外边冻啊，侧影。哈里沃森，查尔斯顿，锅版天鹅绒。早上上来看的时候是冻得硬邦邦的，现在又恢复了。巧克力，颜色越来越好看了。灰姑娘，褪色了。口红。架子上的也就秋丽还挺好看的，这个颜色还挺紫的。还有这个牡丹亭，晚霞之舞，海琳娜，紫卡，初恋，布丁，宝莲灯，佛罗瑞安娜，蓝苹果。以前拍肉肉有多积极，现在拍肉肉就有就是现在干什么都提不起兴致来。不知道其他肉友是不是跟我一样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看到这里吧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